随着 Barbie 的真人版电影上映，这股粉红风暴也再次席卷全球。服装设计师林国基，他也是资深的 Barbie 收藏家，他搜集了5000多个 Barbie 特别开放展示，而当中包含了身价超过150万台币的第一代黑白泳装芭比娃娃也在其中。现在呢，在全球的数量里面，大概不会超过50只的。一头金发绑成马尾辫，身穿黑白相间泳衣，它可是全世界第一只芭比娃娃。我曾经为了它，然后呢，买个机票从台北飞到加州，花费心思才找到自己的梦中情人。第一代芭比诞生于1959年，当时售价$3，大约是台币100元，但现在它的身价大涨，市值超过150万。到今天呢，如果你要买到完整的这一整套衣服，你必须花到30万到50万台币。底下有一个包包，光这个包包你可能要花台币6万块才能买得到。作为芭比狂热者，林国基老师收藏了近5000多只芭比，加起来超过1000万元。而芭比最令人着迷的，当然是她多变的风格和精致的装扮。它的配件啊，衣服啊，很细腻的细节啊，不同的层次都展现在娃娃身上。中间那几个让我觉得非常的古色古香，我从来没想过芭比有这么朴质，这么感觉。总觉得芭比应该是 pink， 典雅、华丽、复古、性感，什么造型芭比都 hold 得住。另外，你知道吗？在半世纪前，全世界有一半的芭比娃娃都是台湾制造。1970年代，美泰尔在台湾设代工厂，设厂20年，台湾所产的芭比占当时80%，生产高达10亿只芭比娃娃，卖到世界150多个国家。Hi Barbie。随着芭比真人版电影开出红盘，粉红风暴再度席卷全世界。记者曹展、斑马旺家台北报道。